林郑红卜卜叫人早啲生仔啊 ！CY 咧就飞在大不列颠度叹世界，留翻林郑喺度担大旗。见到小朋友，冇咪即刻爆晒出嚟啊！寻日捉到红卜卜，去到林村许愿节开幕礼，够晒应节啦！难得咁高兴，点少得同市民拜年啊！恭祝大家在蛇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学生呢就是快高长大，学业进步。如果拍紧拖的朋友，冇几耐呢就是一年一度的情人节啦。希望大家早啲能够结婚生仔，生仔生生生生生生仔，为我哋香港嘅下一代呢是出一分嘅力。林郑要开工啊，市民就趁一年几日假去旅行。机场朝早人头涌涌，舞狮财神都出动。有旅行社就话啦，经济唔错，市民劲想去旅行。日韩团晨早爆晒噶啦，东南亚团都好多人报噶噃。整体团费咧上升5%到15%，客量就多20%。有人就豪使十几万，一家四口去北海道玩，仲话好抵添，梗系啦 ，yen 跌啊嘛 ，shopping 都 shop 得 happy 啲啊。